我不知道你怎么看待 DM40 的全新设计，它的性能达到你的预期了吗？万用表的设计理念正在颠覆传统。DM40 是正点原子的第一支数字万用表，我相信它一定还不够完美，甚至还存在一些缺点。就像现在的飞机经过了120多年的发展，依然还不够完美，还是会发生航空事故。所以我们得怀抱着包容的心态去使用它，并且积极地向开发团队反馈它的缺陷。直到目前，软件已经优化了几次。我这台 DM40 硬件版本是 1.1， 软件版本是 2.0。未来它肯定会有更多的优化升级，我们拭目以待。那么今天我们就探索一下当前版本下的优点和缺点。可能是目前最好用的手持思维棒万用表。在我使用过一段时间以后，确实感觉到 DM40 在使用体验上付出了不少心血。那么下面的内容，我们和原子哥一起去深入探索。1.67毫秒，也就是我们从表笔短接到我们的蜂鸣器响，只要1.67毫秒。蜂鸣器档的延迟是小于2毫秒的，你的手速只要能够跟得上，它就能跟得上。虽然说这个是没什么意义，但是我想向大家表达的一个意思就是说，我们正点原子做的东西不做垃圾。我们来做一个实验，原子哥测量的是表笔的短接信号，还有里面蜂鸣器的上电信号。这两个信号的时间差是 1.67毫秒，但是蜂鸣器从通电到发出声音是有一个延迟的。所以我用录音机代替人的耳朵去感受这个延迟。切换到蜂鸣器档，这个黄色的波形是表笔短路的下降延，蓝色的波形是录音机录到的声音，细的这一段是环境噪音，粗的这一段是蜂鸣器的声音。现在每一格的时间是5毫秒，我们连续短录3次。这3次的波形基本上没有变化，从短路到发出声音大概有5毫秒的延迟。再试几次。蜂鸣器档的工作还是比较稳定的，这个位置是表笔短路的时刻，这里是蜂鸣器发出声音的时刻，它们之间只间隔了5毫秒。所以在人的能力范围内，蜂鸣器是不会出现中断的情况。蜂鸣器档的对外输出电压是负的 0.6 伏，也就是表笔的负极输出的是正电压。蜂鸣器档支持小范围的电阻测量，测量精度是 0.2%， 最大可以测量到1000欧的电阻。其貌不扬哈。有些东西它不是说你把外形做得花花绿绿就是好的。那么我们这个呢，其实我们目标就是奔着福禄克国外大厂的这个质感去的，所以我们这个外形也做得比较质朴，但是不要小看它，我们花了很多的心思在里面哈。外观上面确实跟福禄克有着相似的设计语言，没有浮夸的外形设计。DM40 的支架设计确实解决了传统万用表容易倾倒的缺陷，而且也解决了倾斜角度不可以调节的痛点。DM40 包含磁铁和支架，重量有 271.5 克，相比福禄克的460多克，重量还是轻便了不少。长度142毫米，高度84毫米，厚度大概26毫米。相比传统的万用表，便携性是有明显提高的。取消了传统的物理拨盘，右边只有3个插孔。传统万用表的电流插孔一般都是有2个，大电流和小电流分开使用。DM40 把大电流和小电流都合并到了一个插孔。
上面这两个同轴插座，一个是示波器的探头输入，一个是信号发生器的信号输出。旁边还有一个 Type-C 口，可以用来固件升级、充电，还有截屏的图片导出。侧面的这个电源按钮，除了可以开关机，还可以用来锁定触摸屏，还有切换档位。屏幕是一款 G+G 的多点渐容触摸屏，48:320的一个显示分辨率，非常的细腻哈。传统万用表用的是这种断码屏，显示的内容是固定的，没法修改。这种点阵液晶屏的好处就是可以通过修改固件，然后来优化显示的内容。这块屏幕的显示足够清晰，可以3指下滑用来截屏，也可以2指下滑用来关机。外套是一个 PVC 的专用保护套，我们一开始还做成了那种 TPU 的，做出来以后效果差。优利德的这个没有独立的保护套，是2种塑料2次压铸成型的。福禄克和正理原子的这个外壳做的都非常难拆，它们的软硬度差不多。DM40 的保护套包含磁铁，有65.5克。从内外表面的光洁度可以看出来 ，DM40 和福禄克的制造工艺都还是比较讲究的。它的塑料材质是这种 PCI ABS 的合金塑料，然后加上这种特殊的石纹工艺，在市面上应该是找不到其他同类型的这种石纹工艺的。福禄克身上你可以看到，我们就是奔着福禄克的这个目标去做的。这种 PC ABS 的合金塑料有比较高的刚性和机械强度，而且能够耐受高温和低温环境。福禄克和 DM40 能看出有相似的石纹工艺留下的不规则纹理。背面的话呢也很简洁，我们找到手机支架的制造厂商，让他们给我们定制一款超薄的又好用的解压支架。那这是我们定制的，市场上你是买不到的，当然在我这里可以买到。确实是一个解压神器。这个支架的厚度只有大概 2.9 毫米，保护套的厚度有 2.95 毫米，这个支架刚好可以隐藏在保护套里面。在它的后面这里还有2个磁铁，当然这个是个选配哈，你只能买顶配才有这个。我这台是 C 版本的顶配，所以有这个磁铁。磁铁的直径是25毫米，是一个轴向冲磁的磁铁，而且很薄，也是完全隐藏在保护套里面。然后这个3孔设计，这是我们的专利电路哈，不管你是测微安，还是测毫安，还是测安，你全部给我怼这里就好了，不用去换拨盘，也不要去换笔头的孔。大家可以看到没有，我们最低可以测到 0.01 微安。传统的万用表是通过物理的方式来切换大电流和小电流的测量。我在手动切换 DM40 的大电流和小电流模式的时候，并没有听到内部有继电器动作的声音，基本可以猜测它使用的是电子切换的方式来切换大电流和小电流的测量。这个方法对提高精度和稳定度是很有帮助的。对于 DM40 来说，它的电流检测电阻将是动态变化的。那我就很好奇，它的最大电流检测压降是多少？现在是400微安左右，压降是19毫伏。1.2 毫安，压降是 59.4 毫伏。毫安档大概在6毫安的时候，最大压降有263毫伏。超过6毫安以后，压降会变小，直到电流升高到了617毫安，压降会升高到325毫伏。
然后又会变小。电流升高到5安的时候，压降是145毫伏。继续升高电流，电流10安的时候，压降是326毫伏。DM40 全量程内最大的电流检测压降是在 0.4 伏以内。首先，我们这个是可以到6万计数的，用行业里面的话来说，它应该是叫4又5/6万用表。那么大家普通买的可能就是到2万计数，这种就叫4又1/2万用表。如果你要买到6万计数，福禄克的起码得去到5、6千了，国产的可能也要2、3千。这个福禄克是4000计数，这个优利德是2万计数 ，DM40C 是6万计数。2万计数和6万计数测1伏都没有问题，能看到小数点后4位，到 1.9 伏都没问题，2万计数还是能看到小数点后4位，到 2.5 伏2万计数的就会降低精度，跟4000计数的一样了，只有小数点后3位， 4.5 伏、4.7、4.8、5伏。DM40 给我了一个惊喜，它在 6.1 伏的时候还能显示小数点后4位，2万计数的只有小数点后3位，4000计数的只有小数点后2位。所以如果对大电压有测量精度的要求，计数值越大越有利。然后呢，我们内部都是集成了5 ppm 的基准元，进口的芯片，这个是进口的。然后呢，我们的 B 版本、C 版本还采用的这种高档低温漂的排阻。我换了一种电压表的并联方式，尽量减小它的测量误差。现在 DP100 没有输出，表显的是-30毫伏，3块表的数值是一样的。输出，优利德是4位半的表，福禄克是3位半的表。我们做一个测量精度的横向对比 14.4 毫伏 54.5 毫伏 103.7 毫伏。超过200毫伏2万计数的需要升档，精度相对于6万计数的少了1位。500毫伏 ，DM40 要超过610多毫伏才会切换档位，降低了1位精度。1伏，3个表的数值很接近。2伏的时候2万计数又要切换档位，这个时候它的精度和福禄克是一样的。5伏、10伏、15伏、19.5伏。现在这3个表是串联电路，我们对比一下电流测量的精度。现在输出的是-0.9 微安，福禄克显示0.8微安。优利德显示0.89微安，这个误差跟干扰也有关系。现在400微安，2万计数的需要换档。1.3毫安，3个表都能精确显示。5毫安，福禄克要换挡，优利德也要换挡。5.5毫安，数值很接近。10毫安，20毫安，50毫安。
100毫安只有福禄克稍微偏小一点点。199毫安，再加上去优利德要换挡，而且已经达到这个插孔的最大极限。200毫安，400毫安，福禄克需要换插孔了，它的最大极限是400毫安。1安，3个表都比较接近。电流3安。电流5安，电流7安。现在是输出极限10安。DM40的电压和电流测量都还是比较精准的，再加上它有6万计数，在显示精度上还是有一定优势。现在用同一个电阻横向对比3个表的测量精度。现在是1000欧的电阻。现在是10,000欧的电阻。现在是100千欧的电阻。现在换成电容，再做一个横向对比。现在是0.1微法的电容。现在是470微法的电容。现在是1000微法的电容。从横向对比，我发现 DM40的精度还是比较高的，而且我还发现它的读取速度也比较快。目前这个固件版本的电阻测量增加了一个在线测量模式，启动以后会有这个图标出现。600欧档离线模式的测量电压是 2.1 伏，在线模式电压是 0.6 伏。6000欧档离线模式的测量电压是 2.1 伏，在线模式测量电压是 0.6 伏。60千欧档离线模式测量电压 2.1 伏，在线模式 0.6 伏。600千欧档离线模式测量电压 1.9 伏，在线模式 0.6 伏。6兆欧档离线模式电压 1.1 伏，在线模式电压 0.4 伏。60兆欧档离线模式电压 0.2 伏，在线模式电压也是 0.2 伏。我们的示波器是一个10 bit 的 ADC， 比我们的这个普通示波器的8位 ADC 呢，垂直分辨率要高出4倍。然后它的示波器性能呢，50兆采样率，10兆的这个带宽，64K 的一个存储深度。这台示波器的垂直分辨率是8比特 ，DM40的垂直分辨率是10比特。现在输入的是10千赫兹，峰值5伏的一个正弦波信号，现在的幅度是刚好5伏。8比特的示波器显示的是 5.08 伏。DM40虽然最后一位数有点跳动，但是可以低于 5.08 伏。我现在把幅度调整到 5.08 伏。
8比特示波器显示就变成了 5.16 伏。DM40 的显示可以比较接近 5.08 伏，虽然最后一位有点跳动，但这正是10比特抓取到的细微变化。现在把输出频率调整到10兆赫兹，测试一下 DM40 示波器的最大带宽。10兆赫兹测到的峰值是 3.16 伏。DM40 测到的也是 3.16 伏，说明 DM40 确实有10兆的带宽。DM40 全系列都支持真有效值，真有效值的频率范围呢是在10K 赫兹以内哈，超过10K 赫兹就不准了哈，这个最多就是10K 赫兹。峰值5伏的正弦波，它的有效值是 1.77 伏。现在是10千赫兹，是有效值测量的最大频率。11K、12K 已经开始不准了。8K、6K、4K、2K、1K、1K 到10K 之间，测量都还是准确的。800、600、400、200、100赫兹到1000赫兹测量也是准确的。80、60、40、20、10赫兹到100赫兹测量也是准确的。9、8、7、6、5赫兹开始不准确了。6赫兹有一点跳。7赫兹可以稳定的测量。还有很重要的一个特点，高端万用表才有的 AC 加 DC 同时测量。比如说它这个信号又有直流又有交流叠加在一起的时候，如果你用普通的万用表去测，你要不就是测它的 AC 值，要不就是测它的 DC 值，都不是它的准确值。准确值就必须得 AC 加 DC 合在一起，这是高端万用表的标配啊。但是我们 DM40 全部都支持。现在把频率调到50赫兹，幅度保持5伏，也就是有效值 1.77 伏，给它增加一个6伏的直流分量。示波器测到的交流直流复合有效值是 6.1 伏。切换到 AC 加 DC 模式，交直流复合的有效值是 6.1 伏，交流的有效值是 1.7 伏，直流分量是 5.8 伏，也是接近6伏的。这个模式可以方便的让你判断交流电里面是否掺杂了直流成分，也就是这个档，我们叫超级二极管档。那么我们这个测二极管呢，就不是那种普通的测哦。如果说你的这个压降小于 0.02 伏，也就是短路状态，那这个时候就是长鸣，就等同于我们的通断档。如果说你的电压小于 0.45 伏，肖特基二极管，它会滴滴。然后如果说一个普通二极管，它就会滴滴。我们可以用二极管档来测电阻，它可以测 1K 以内的电阻，而且测出来的精度呢1%左右。搞维修的朋友可能就比较喜欢，如果你是查问题啊查这些东西，导到这个档就可以做很多你想要做的事情，不用频繁的去切来切去。我们来验证一下，普通二极管，2个二极管，肖特基二极管，白光 LED， 2.5 伏的压降。DM40 二极管档的输出电压是 3.2 伏，最大可以测到压降3伏的二极管。信号发生器的参数的话呢，它就是可以产生正弦波、锯齿波、三角波，然后1到50K 赫兹可以调，放波的话呢，最大可以到10兆赫兹。这信号发生器就是用来做一些简单的一些调试用的。信号发生器正弦波最低频率1赫兹，峰值3伏；方波最低频率1赫兹，峰值3伏；三角波最低频率1赫兹，
峰峰值3伏，锯齿波最低频率1赫兹，峰峰值最大3伏。现在是最小峰峰值 0.5 伏的波形，峰峰值 0.5 伏的三角波，峰峰值 0.5 伏的方波，峰峰值 0.5 伏的正弦波。除了方波，其他3个波的最大频率是50千赫兹。方波50千赫兹以内，幅度连续可调，占空比 0% 到 100% 连续可调，最大可以到10兆赫兹，但是峰峰值和占空比就不能调了。有一个功能值得提一下， 2.0 这个版本增加了抗震模式，因为 DM40 里面用的是磁保持继电器，这种继电器遇到强烈震动的时候会脱扣，但是它的优点就是不用一直通电，可以让电池的续航变得更长。我们会给大家准备的是2种表笔，第一种是 MP01 的通用表笔，那么这种表笔呢，就是我们 A 档跟 B 档标配的表笔，它是50芯 0.15 芯的，然后 PVC 的线，20安的电流，50毫欧的这么一个内阻，适合这个绝大部分的应用场景。这一对是通用表笔，黑表笔的内阻是 22.5 毫欧，红表笔的内阻是 24.2 毫欧，线芯直径是 0.18 毫米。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25、26、27、28、29、30、31、32、33、34、35、36、37、38、39、40、41、42、43、44、45、46、47、48、49、50。通用表笔的线芯是50乘以 0.18 足量的，相加头是10芯的。高品质特尖表笔的话呢，这个就是顶配版才有的，它采用的是198芯的硅胶线20安纯铜探针，而且它这个探针是可以换的哈。然后内阻呢更小，特尖的表笔，那么适合一些精密维修。这是高品质特尖表笔。红表笔的内阻是 20.1 毫欧，黑表笔的内阻是 20.5 毫欧，探针的针尖大概只有 0.2 毫米。有专用工具来拆卸探针，探针的长度大概26毫米。灯笼型的香蕉头，这个线用的是硅胶线，线皮是双层的，线芯有7组绞合线，这4组比较细，这3组比较粗。细的这组单根线的直径是 0.08 毫米，粗的这组单根线的直径是 0.08 毫米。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25。细的这4组，每一组是25根，一共是100根。我把细的这组剪短了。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25、26、27、28、29、30、31、32、33、34、35、36。粗的这组，每一组有36根，简单算下来3组就是108根，一共加起来是208根。可能这2组里面会少几根，那一定有足足的198根。这个是完整的通用表笔，重量有 43.2 克。这个是完整的高品质表笔，重量有48克。从刚才这些测试，我能感受到 DM40 的开发团队确实在它里面注入了不少心血。我相信经过慢慢的迭代，它会变得越来越优秀。而且它的磁吸力度还是挺大的，不用担心它会掉下来。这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我是机电匠，我们下期见。